你为什么只叫他哥哥？我们比他大几岁。刀乐也没比我大几岁，他只管你叫小叔呢。你凭什么叫他哥哥？我没大他几岁啊。跟刀乐年纪差不多，刀乐比我大几岁。真的吗？我就是你的哥哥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跟刀乐年纪差不多，你看，刀乐不是，刀乐很大。刀乐也没比我大几岁，应该这么说吧。来，这有那。姐姐，他们俩，然后他就说：“你先给我负责他。”好，错了。放开。哎，拍一拍那个后面那个包那个。 你以为你不说话，朝廷就会放过你的通道吗？识相点，要杀就杀，少啰嗦。小叔，我平生最讨厌打打杀杀，好好处理他。 这场戏其实我觉得比较偏冷，基本的基调都是冷，除了跟他们戏外都是冷。对，这场戏他，其实冷就代表你其实有一点气儿，虽然他们是活该，就罪该万死。没想到你成长这么快，已经提升分忧了。兄弟啊，兄弟拿那个干酒干茶。干干酒。啊，结果不也不也。 那行，给你拿个好。见过，见过。我就加了点胡子啊，加了点白头发，我就是你爹了。人家叫我爹。王二，反正你演的小姨，我演的老姨，好了，还是要多照顾我们新人啊。你不是。